唯有细心念佛法门，最是应机。但能依教念佛，定能往生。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给诸位说，就是成佛啊！虽然在同居组里面没成佛，方便图里头也没成佛，肯定一生成佛。他无量寿啊！寿命长。肯定成就啊，而且果然是善根福德因缘深厚，到西方极乐世界也不改变法门，也不想修别的，就这一句名号念到底，他成佛可快了。什么原因？他得念佛三昧耶，佛在大乘教里面讲的很多，念佛三昧，三昧中无妄。诸位有没有记得住这一句话？三昧是禅定，念佛三昧是三昧中无妄，无比殊胜。得定，定能开慧呀。那三昧之王，他开的智慧。肯定是究竟圆满的般若智慧啊！智慧一开，十方三世一切诸佛所说无量无边的法门，不就全通达了吗？诸佛如来的道力神通，万德万能，不就同时具足了吗？这是真正成佛的捷径啊。这个法门到哪里去找啊？